去火车站多少钱呢，师傅？真贵。到了，师傅，辛苦了，师傅，向你靠近，一圈一圈填我的心，就像夜空路大的流星。不是你违章停车，你还有小偷啊！等等，干嘛呀？你站住！干嘛？你的鼻子有2个孔，感冒时的你还挂着鼻涕牛牛。回锅肉的味道。